你的闹钟还没响，人却醒了。别以为这是巧合，这是你身体在用最原始的方式告诉你，你活对了节奏。你有没有过这种体验？闹钟定在6点30分，结果6点27分，眼皮自己掀开了，房间没动静，天还黑着，手机也没响，可你就是醒了，像被什么看不见的手轻轻推了一把。这不是玄学，是你体内的主时钟在精准爆点。在你大脑深处有一撮比米粒还小的神经元，叫视交叉上核，它才是你真正的老板。24小时盯着你的体温、激素、恶感、困意。像一个从不下班的生物调度员，他不看手机，不听闹钟，他只相信一件事：规律。如果你每天差不多时间睡，差不多时间起，他就会默默记下，然后提前10几分钟启动唤醒程序，褪黑激素撤退，皮质醇悄悄爬升，体温微微回暖。这不是被吵醒，是被身体温柔地扶醒。这种感觉叫荷尔蒙唤醒。你不是从梦里挣扎出来，而是从睡眠自然滑入清醒，向船靠岸，不颠不晃。但如果你也在闹钟前醒，却头晕脑胀，心烦意乱，恭喜你的生物钟没在帮你，他在报警。你不是提前醒来，你是被焦虑或睡眠不足硬生生拽醒的。别搞混了，自然醒是奖赏，是身体说你睡够了；被迫醒是惩罚，是身体在喊我还没充完电。为什么有人天没亮就活蹦乱跳，有人中午还像行尸走肉？不是谁更自律，是生物钟天生不同。早鸟和夜猫不是习惯问题，是基因写好的程序，但程序可以调，节奏可以养。在没有电灯、没有手机的年代，人跟着太阳睡，追着月亮起，身体知道何时该歇，何时该动。可现在呢，我们靠咖啡因压住困意，靠蓝光骗大脑。现在还是白天，靠闹钟从深睡中撕醒自己。结果呢，醒来像被打了一闷棍，整天浑浑噩噩。真正的自由不是想几点睡就几点睡，而是不用闹钟也能在对的时间清醒地睁开眼。怎么做？简单到没人信。每天固定时间上床，固定时间起床，包括周末。晚上别吃大餐，别灌酒，别刷短视频到凌晨。卧室要黑得像隧道，睡前别让屏幕闪瞎你的眼。早上一睁眼立刻见光，最好是太阳光，那是生物钟的开机键。坚持几周，你的身体会开始预判，你的起床时间闹钟慢慢就变成摆设了。最讽刺的是，我们花大钱买智能手环、睡眠监测、助眠喷雾，却忘了最好的闹钟从来不在床头，而在你日复一日的生活里。如果你现在就能在闹钟响前自然醒，别得意，那是你身体给你的最高褒奖。你最近活得挺稳，如果还做不到，别怪自己懒。先问问你昨晚几点刷手机，你周末是不是又睡到中午，你早上睁眼见的是阳光还是天花板，
生物钟不撒谎，它只是在等你重新学会尊重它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啦。